两位好，大家好。那很高兴今天有这个机会，在这边跟大家分享这个老鹰翔飞这个纪录片哦。那其实我想大家看的这个故事，应该很深受沈振中沈老师的感动。其实我们在影片片尾讲说，他在2012年没有退休金的退休，其实他做黑鹰20年是完全没有薪水的。那我们看到背后。 那个幕后，我们有300多位鸟友及那些都是用小额捐赠的方式，然后捐献一些金额给沈振中沈老师，他可以持续做这么长。但是其实这些金额捐赠的不是给他的薪水，其实给他一些车嘛，或者他调查啦。那其实我们当初到香港的这边拍摄的时候，我们旅会长还有当初的马英调查小组，我不知道今天有没有马英调查小组的过来。 其实我们都受到大家的帮忙，所以我们才很顺利的把这个影片完成。那其实沈振中沈老师他是一个非常含蓄的人，他本来没有想说要在这个影片里面出现，那到最后我们说服了他3年，他才答应说好。我们整整花3年的时间去说服他，他才说好，他当影片里面的其中一个主角。那其实这影片里面的故事完全不是我们在我们预期之中的。 我们把它只是想是要拍摄一部黑烟麻鹰的生态纪录影片，但是随着沈振中沈老师发现做20年，那他当然我们想说20年可以感动人的，大概就是沈老师的精神。那他后续的发展，像还有像林慧山，他发现说黑烟在台湾会消失，大概就是因为我们大量的使用农药、大量的使用老鼠药的关系。我们有一句话叫做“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”。 其实这个也是我们这部影片最后想要告诉大家的。其实我们台湾的黑烟现在面临的是食物安全的问题，其实跟我们人一样，其实所面临的是食物安全的问题。老鹰它没有办法去选择安全的食物，可是我们人可以，我们可以去支持友善农友种出来的那个农作物，我们吃的人身体健康，不会生病。我们在台湾有个在分享的时候，台湾有个朋友跟我们讲说。 我们现在宁愿多花一点点钱支持友善农友，因为友善的农产品会比较贵。他说我们宁愿把这个钱给农友赚，不要以后生病的把钱给医生赚。<笑><笑>就是因为我们吃了健康的食物，其实我们能吃的就会身体会舒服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年轻人，然后省吃俭用，想说要存一点钱，然后可是等年纪大了之后，啊，都吃出问题。 像我们台湾现在，我们台湾的最大死因大概就是癌症，每11分钟就有一个癌症病人过世了。那我们有一次在台湾的和信医院分享这个影片的时候，和信医院其实主要是用癌症，就研究癌症的一个医院。然后他看到林慧山，他研究了那个幼鸟出生才半年，就被化验出有环境毒DDE，他觉得非常不可思议。 因为 DDT 在我们台湾 1974年就被禁止使用， 怎么一只出生才半年的鸟身上还被化验出环境毒 DDE？ 那个院长他就提醒我们说，其实根据他们的研究，像妇女的乳癌，根据他们研究，在绝大部分都跟 DDT 有关。然后我们今年2月份有在波士顿大学那边分享这个纪录片。 然后我们刚好是在一个医学中心分享这个纪录片，那个医学中心有成立的一个叫做“极尽春极尽的春天”研究所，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“极尽春天”这本书，它当初就是揭露了 DDT 对环境的危害。后来他们这个极尽的春天研究所，他们就针对市面上很多像加保湖这种农药去追踪，发现说我们癌症。 但就是这些癌症的成因，它都是因为农药的关系，还有一些很多化学的物品，像现在我们的洗衣就是洗发精啊、沐浴乳啊，其实很多都是添加很多化学成分的。那他说这个是我们要去注意的，因为这些东西其实都会让我们人身体产生很多病变，所以我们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友善农友，不要把。 把钱给友善农友赚，不要给医生赚。<笑>我想我今天就分享到这边。我们等一下还会有个6分钟，我想可以给各位再欣赏一下6分钟的短片。谢谢。等一下最后的时候，谢谢。